好，相信很多台北市民哦，最近都很有感，无论是搭捷运或者是公车，甚至呢要接 Uber， 都已经慢慢有复苏到以往的盛况了。而为了欢庆疫情趋缓，像台北市目前的大众运输系统呢，都纷纷的祭出有相关的活动，包括了北市联营公车，还透过周周送手机的活动，让小市民在生活当中能够多一点小确幸。跟疫情前来去做比较，哦，大概运量已经恢复了将近有6到7成，那平日的平均日运量有达到75万人次。从8月24号开始会全面恢复原有的班距跟班次的一个情形。台北市联营公车宣布24号开始恢复正常的班距跟班次，还端出了搭公车送好礼的好康活动，每周抽出手机，还有限量悠游卡。那整个活动期间呢，会从8月24号到10月18号2个月，我们每周都会抽出相关的一个活动好礼。以台北捷运为例哦，平均每日的载客量呢，从8月16号起算的话，平均每天都还有106万人次的来客量。北捷同样也是人潮回流，8月16号开始，平日每日创下了106万人次。而为了庆祝疫情趋缓，推出了联名咖啡。那希望以这样的方式来创造，让整个大台北地区的整个大民众的活力能够渐渐的恢复。我们拥有在大台北地区一个广大的一个场域，那我们希望再提供民众更多更好的一个便利服务。然后我们这次就是希望以咖啡为出发点，无论是公车、捷运或者是骑 Uber。大众运输慢慢的恢复往日情景，而为了迎接再度回流的乘客量，纷纷祭出了活动，主要是希望在那么长时间的紧绷压力之下，让市民有一点小确幸，慢慢恢复台北这座城市原有的丰沛生命力。人间卫视张云成、郑仁宗台北采访报道。